们现在是在马蹄山地铁站附近。今年莫斯科的天气还是比较好的，温度也比往年高。现在草已经都绿了，往年差不多是五月份的时候这草才慢慢的绿。你也可以看得到这个树也开始慢慢发芽了。以前基本上是在这个五月五一过了之后树才慢慢的发芽，是不是五月九号前后树叶才慢慢的长出来。莫斯科河前面是俄罗斯科学院的大楼，河边的风还是稍微有点凉。夕阳洒在河面上挺漂亮。骑自行车的人也比较多，就是在莫斯科为数不多的自行车专用道。之前有朋友问俄罗斯自行车的这个销量怎么样，在俄罗斯因为下雪的时候比较多，所以冬天骑车子很滑很不方便，一般都是天气好的时候大家把它作为健身项目骑自行车，如果是作为交通工具的话基本上是没有的。这是麻雀山附近的地图，地铁的轰鸣声还是挺大的，卢什尼基体育场。等哪天没事了，天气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坐游轮游览一下莫斯科河。傍晚跑步健身的人还是比较多的。